绿城中国董事长孙伟平与融创中国董事长孙宏斌在解决绿城中国股权之争有新发展。持绿城24.313%股份的九仓以维权姿态介入。吴光正掌控的九仓派出重量级的人马，九仓副主席周安桥赴杭州参与宋孙纷争，因为九仓反对孙伟平在解决宋孙股权之争开出的条件，包括将融创平台50%的股份转让给孙宏斌，宋在上海项目中留有5%的股份，北京项目中留有100%的股份。纷争期间，孙伟平在绿城内部办公系统发出免去孙宏斌亲信田强绿城房地产集团总经理一职，但是深夜田强又率领团队发布公开信称免任不合法。股权纷争影响绿城的股价今天持续的下跌，瑞信将绿城目标价由8.43块下调至7.7块，维持中性评级。